唐代詩人白居易除咗《長恨歌》呢首千古絕唱之外，《琵琶行》都係一首不朽名作。以下呢幾句，相信唔識解都會聽過下。千呼萬喚始出來，猶抱琵琶半遮面。大珠小珠落玉盤，此時無聲勝有聲。同是天涯淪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識。1990年，歌手蔣志光、韋爾山就響佢哋合唱嗰首《相逢何必曾相識》度收錄咗《琵琶行》當中兩句：同是天涯淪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識。同是天涯淪落人，在這傷心這通道上同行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又再考慮。相逢何必曾相識，在這一息間相遇有情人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再度灑淚意。2014年，事隔差唔多25年，當幾乎已經冇人記得起好識得做戲嘅蔣志光，原來真實身份係一位歌星嘅時候，無綫就響劇集《老表你好 hea》度安排咗佢響靈堂之上惡搞《相逢何必曾相識》呢首歌。相逢何必曾笑意，在這一息間相遇奈何橋，你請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更灑淚意。2015年，蔣志光受邀麥當勞再攞《相逢何必曾相識》出嚟惡搞，作為新一輪巨無霸嘅宣傳歌曲。相逢何必曾 Big Mac， 雙層樓 classic Big Mac， 醬汁加青瓜雙魚 onion， 配番芝士生菜 sesame， 人人食過又笑又叫好味。要去依圖 McDonald's， 相逢何必曾 Big Mac， 你請高舉雙臂咬落嚟，人人大笑大讚，勁笑勁讚，力讚好味。及後有心水清網民發現無綫至中意安排藝人羅樂林死收尾，於是喺網上就流傳以下兩句：同是天涯羅樂林，相逢何必曾燒衣。聽下羅樂林本人又點講？喂，羅樂林，同是天涯羅樂林，三套唔埋做死人，相逢何必曾燒衣，搵食點敢唔願意？呢樣嘢真係你真係點樣夾都冇夾得唔啱。24小時入邊可以有5個劇，都要真係一日入面死5次。搵食啫，犯法啊！搵食啫，犯法啊！搵食啫，犯法啊 ！I Cantonese 愛廣東話，粵語保育及傳承。如果覺得內容啱睇嘅 ，subscribe。